德先生这么说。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您所收听的节目是早安台湾，现在时间早晨7:37，我是夏志平。大家早安，我是张婉如。今天的另外一个新闻重点其实就是立法院的第二次的临时会。对啊，又开会了耶，婉如。我们刚刚才聊完经济大会，现在也聊政治会议。是，来，我们今天为您连线的是公民监督国会联盟的张宏麟执行长。执行长您早。志平、宛如及各位听众大家早安。是，执行长，今天这个立法院这个会再度针对这个行使监察院的人事同意权来这个朝野大战啊。二次临时会，这个临时会要开的第二次其实并不是那么多见啦。是，好，这个监察院的人事它的重要的这个影响性是如何，我想先请这个执行长先简单的告诉我们好不好。我想临时会刚刚先回志平的部分哦，的确我们过再谈到临时会哦，一般来说宪法里面规定立法院他一年要开两次会，2到5月底跟9到12月底，所以他一年有这个一任有4年，所以一般我们讲他一个届期，像现在是第八届立法委员，那就是等于说一届他会有4年，总共会开8次会，那所以临时会当然就是在他常态的会议中间，他如果认为有些必要没有审完会议的部分，就来召开所谓的临时会哦。那我们听起来大家一定会觉得啊，开会多开会啊，反正这些人对领我们的钱，反正他固定没开会也是领一样的钱，那就让他们多开一点会啊。那话是没错啦，可是我们常讲说，如果一个人他平常的时候就是不认真上课，事实上他在做暑修或寒修，基本上那叫做不及格的补修，而不是叫做平常很认真再来做啦。所以大家就第一回提到的部分就是说，立法院到底平常这些开会的效能效率的部分到底好不好哦？那当然我们看起来是不大理想啊。那人事同意权的部分，它延伸另外一个部分，就让大家知道是说，大部分从字义上都觉得立法院只做立法这件事情。那慢慢我们之前在节目当中提到说，慢慢才知道说，哦，原来他也负责国家预算啊，最后通过的一个审核的一个地方。那另外立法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人事的审查权。过去这些权利事实上在国民大会，那因为台湾的国民大会的角色上已经在阶段性任务的部分已经就是解除了，所以之后大概都是由立法院来行使。所以我们这一次的这个所谓的监察院的委员29个委员，大概就是由立法院现在正要来行使同意权。那之前才通过了考试院的人选考试委员的人选，这大概是我们所提到的。所以当然监察院、司法院或考试院，等于是我们就是我们在谈到的，在整个运作来讲，是我们宪政规定里面的重要的一个宪政机构之一啦。如果从宪法来讲，当然他必须要让他们上任来行使他们的重要的一个角色。是，所以跟他说，这个监委的任期就有6年的时间了，然后他们主要是在监督政府的行政作为。所以来看看，在今天我们要审的监察院人事同意权，它最大的关键点、症结点在哪里呢？就是这从上一次一直争执到现在，就是国民党团哦，亮票问题，还有监票的问题，这真的是一个大问题吗？执行长？当然应该这么说。要说它是大问题，当然是哦。因为为什么这样讲？在我们法规里面的规定哦，任何这种法律的部分一旦涉及到亮票，都是违法的。是，所以如果以立法委员或者我们的官员来讲，他公开的亮票，这当然就是一个自己带头做违法的示范，这当然是一件严肃跟严重的一个问题。是，我们想一下，就我们一般民众啊去投票的时候，也都会有一个比较隐秘的空间，甚至一个小帘子，就是你到底投谁，其实这是每个人自己的秘密，不会公开的亮票，更不会有人在旁边看你投谁，对不对？对啊。他的部分，对这个部分的亮票，我想大家比较没有什么太大的争议哦，就是说他借由各种机会，比方说我没有亮票啊，我只是盖完章，我怕那个印章会跑到另外一边去，说我要等它干啊，我就故意摊开来吹干，技术性亮票，大家就会看的。对，所以像这个当然我们都认为都不 OK 啦。好，那至于监票，对，至于监票的部分的角色来说，当然他们有些认为说，即便是现在的选举旁边都会有一些监票
的动作，针对一些不对不法的部分来做纠举。这至于是到底这个是叫监票，或者这个是在所谓的某种程度来讲是在盯票，盯这些人有没有啊去投票，这当然就是我们现在大家会啊争执的观点啦。不过重点是以公都盟来讲，我们昨天有开了一个记者会，主要也是针对党纪在行使用来不可。过去我们已经很多次也提到了，像啊这种独立机构的一个职权的行使，基本上它扮演我们宪法五权分立另外一个重要权力制衡的角色，它实在不宜贸然用所谓的集体的这种用党纪的部分去规范你一定要投谁，这样子已经让这样的一个独立机构一开始就不独立了，这个我觉得争议是比较大。所以我们基本上在谈到这种所谓的监票，或者是我们看到这个所谓的技术量票，其实根节点还是回到说，到底这种投票是所谓的开放的，让所有的民意代表他们行使他们自己心中认为理想的部分，或者是去做投票。那这部分我们有些担忧他们会变成橡皮图章的原因，除了我们看到国民党籍还是会提到说他要一致性的投票，大家就问什么叫一致性的投票，一致性的投票算不算是就是要求他们一定要投什么。我觉得国民党的委员回答起来是有一点支支吾吾的，没办法说得清楚了。那另外一个部分延伸，我们觉得在这个事情上的确也看到我们整个在投票的行为里面，立法委员应该他要去针对所谓的候选人，他们会开放有个时间，像我们在监察院有3天的时间去让委员登记提出对于这些候选人的一些背景，然后来提出质询哦。这就是审查的部分嘛，对不对？对对对，我们有统计过，立法院现在是原本是113，但有一位因为贿选定谳去坐牢了，所以是112位。那扣掉正副院长，总共110位的立委，我们统计有发现哦，110位立委里面，在3天的质询里面，有质询的只有28位，剩下有82位连质询都不质询，就直接要去行使投票。我们认为这当然是有一点怠忽职守，没有去扮演好立法委员，他们应该先做自己应该凭他的本事，他的幕僚应该是针对这些监委去找资讯、找资料，然后公开质询。因为公开质询在议会殿堂有一个重点是，他的质询的内容都会被转播，都会白纸黑字的记录，而不是私下他们再去做协商。这个也是我们所看到在这一次的一个监委审查里面，实际上有非常多的问题。是在今天的立法院院会要进行监察委员人事同意权的表决，也就是我们现在正在讨论的。今天上午会针对监察院正副院长被提名人张博雅、孙大川进行投票，那下午则是针对监察委员的被提名人投票。好，所以这样接下来我们这样听起来，不管是量票、监票的问题，然后呢，这个立法委员质询是不是有善用他的质询权的问题，还有党纪的前置投票的问题，所以执行长今天这样子的整个议程走下来，你觉得会走完吗？就是，为什么今天有媒体就有一个分析稿说监察院要开天窗啊？其实监察院开天窗不是这个叫做大家让大家觉得哇，那会如何会发生什么事情哦？过去在陈水扁执政的时候，曾经有过国民党背阁，然后让监委的人选完全没有产生，而且让监察院空转，等于说没有监委长达3年的时间哦。所以大家在这一次上多少还是会对于我们政治的一致性的一个检讨了。我想我们台湾民众最痛恨的、最讨厌的部分叫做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比方说当初你认为监委名单不合格、不及格，你认为不理想，你觉得没有得到社会的共识，而因此不愿意让他们就任，认为监委姿势体大。大家可能不知道说，像我们的政治人物、我们的民意代表，他们如果这个上去被选上去了，我们还在好歹还有罢免的法规可以来行使罢免权。虽然门槛高，他真的是看得到用不到也执行不了，虽然是如此，可至少还是有这样的游戏机制。回过头来讲，大家可能不知道，我们的监委一旦被，因为他是一个独立机构，为了确保他的独立性不被恶意的干扰，好像也没错，所以基本上他一旦被审查通过了，就是由他玩6年，除非他自己涉及了某些刑法被起诉被判刑，否则基本上是没有人动得了他的。
这是我想王建轩院长他会提到说，如果他是一个有争议的问题跟人选，他的操守、他的能力各方面会被被质疑的话，你让他通过了之后，事实上可能会造成他说残害忠良。我想他的意思大概在这里，就是说他可能会变成是到处在找行政机构的一些麻烦。好啊，如果是照这样讲，当然不应该急就章的，为了只是八月一号上任而匆忙的要来投票，这是我们一直强调应该在就人选的部分妥善去讲。事实上他人选没有过，假设有人被刷掉没有问题啊，他可以再去提名啊，同样他可以把这个员额到补足为止，这个在机制上都没问题，所以我们才说没有必要为了过而过。这个我想应该会引起一些效应啊，那这当我们还是期待立法院应该仔细的去做一些审视啦。但另外一个大家会提到更大的问题，就是回到台湾一直以来这种五权分立或者我们宪政机制，还是大家认为运作起来执行起来好像有些规则上面来讲不很清楚，或者有点叠床架屋。很多人在这个时候又重新重启说监院的存废、考试院的存废，重新来提台湾是不是需要从宪政体制的部分重新开会来检讨，甚至去提到修宪的问题。我想这都是接下来值得去思考或者去观察的部分。是，讲到这边呢，其实我们看到监察院的新闻最近也实在是非常的多啊。那么比较近的啊，像今天我们看到的新闻就是昨天立法院今天要投票了，那么所以昨天国民党团呢是假投票啊。那么于是乎才有刚刚这个执行长告诉我们要做一致性的投票的决议，但是呢今天的新闻告诉我们，今天投票的结果可能还是会有一些人会中箭落马，像比如说像陈仁宏还有康兆州两位监委被提名人。那么当然其他还有票数比较危险的啊，那么所以后来我们才会刚刚在讨论到说，那万一没有通过的话，可能会不会监察院会开天窗。而事实上大家也注意，如果印象深刻的话，监察院的院长王建轩他前几天在跟这个媒体这个查叙的时候，他也提出了监委至少这一届的监委啊，起码有五大罪状，包括了包庇啊、共犯吃案啊、这个渎职啊，还有这个泄密啊。所以我们这样来看，其实监察委这个问题好像还蛮多的。当然有一个爱说话的、很会说话的这个监察院长，还有爱写的媒体，当然就会有这么多的新闻。所以执行长，我可不可以来请教您啊，就是依照过去的这个情况来看，今天我们假定执行长您具有投票权的话，您这样来看监察院过去的表现，这一届的委员过去的表现的话，你觉得投票的原则在哪里？其实这当然也是值得去思考。这段期间大家有重新去针对监院里面的一些角色来做审议了。我想最大家还是要回到从宪政机构来讲的话，我们的调查监察委员事实上他的重要的角色是刚刚宛如有提到，他是负责在整个国家行政机制的一些运作，包含有一些行政人员的渎职失职，必须去做一个判断。可过去的例子上面的确有很多争议的问题啊，包含这个基隆市长张通荣的官说案，最后在过程当中你看到这些监委竟然会闪躲不开会，用技巧的方法，就是说他好怪，在我们看起来我们可以理解，你们可以针对你们的专业知识来做辩证，对或错，或许这个部分有些是不清楚的模糊的地带，所以监察委员要去把它理清，要去调查。监察委员基本上并不是在谈那个很空洞的价值的，就是说他当然会谈价值，但是他要让人家服气，要去针对任何的问题的纠举，应该就是科学的，是有证据的。可是我们在这一块看到，在这次的争议里面有提到，有很多的人选，甚至过去在表现、在提案、在出席率、在很多对于办案的部分都不大积极，他竟然会被继续在聘用、在延任。那最近新的名单里面有很多是现在，比方说像食安的问题，我们看到里面的提名有过去在政府机构里面负责在有关食物安全的部分，他曾经在监院本身都已经给他弹劾纠举了十多次，就是他们有很多的一些问题，这些人现在又变成是所谓的监察委员，所以大家当然会怀疑说，你如果这样子来讲，
好像有一点点他们用比较政治谋略的说，会不会是在针对啊未来这个执政团队下野之后，或者是因为不知道会不会连任，万一没有连任的话，好像在未来两年任期结束之后，他还可以确保四年的任期的安全，那这个多少都让人家有一些不同的一些猜想，这是我们才认为你一直现在用这部分去干扰投票还是不是太理想了。我还是比较会强调说，这个职位因为他未来要长达六年的任期，而且在这六年的时间是不能，除非他有任何他有自己有本身的一些问题瑕疵才会下台，那因为这样子我们认为他应该要更慎重的去提出来，让我们在分权分立的角色上面可以扮演得更好。监察院过去的一些案件来说，当然有他处理的绩效啦，不过我们有一些数据还是要有我们觉得有些监委的机构还是有点夸大啦，因为他们提到说监委过去哇处理十多万件，听起来二十九个人要分十多万件，你们怎么还说他是没有功能，但事实上资料上有提到说十多万份里面有99%以上他基本上都是陈情之后，他会先去问你有没有取得一些行政机构对这件事情他就是本身那个单位的一些问题的回应，所以事实上他真正在处理的案件有人统计不过大约在200-300件左右，所以是没有大家想象中哇好像所有的29个人要处理十多万件，这个都有一点故意在数字上面的模糊了。我们觉得这个还是要让大家理解，就是他当然有他的角色，我们认为也有认真的监委没错，过去有些案例在监察委员还是扮演关键的在对行政部门的一些纠举，是，可是我们还是会觉得是有问题。做一个总结，就是说，哎，这一次今天我们要看到的是监察委员人事案的同意权投票。那如果我们撇开蓝绿各政党，我们就一般的民众来看，这些人有没有真正的投票通过？哎，有些人是落马没有通过。这对于民众来说，其实要选适合的人才是更重要的事吗？对，没错，当然，所以我们才说，不应该是为了要让他准时8月1号就任而逼迫我们要急救章啊。所以今天最理想中，我们当然希望各政党应该是再重新回去，然后重新再有点对人事的审议的部分再做更细的一些讨论哦。就是没有通过的话也没有关系，再提我们适合的人选就是。对对对，因为事实上我们常会刚刚讲过，9月份就要开了，对，让离现在来讲也不到一个月的时间，所以对这些人选来讲，如果他还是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审核的一个机构，我们认为会更好。而且投票的部分来讲，现在是为了赶所谓的8月1号就任，所以才在今天29号要赶快去把它拼过。事实上，这一次的临时会不会只有开到7月底，事实上接下来的一两个礼拜还会开会，所以他也可以在接下来一两个礼拜的部分再针对他们资格的部分再做更严谨的审查，我们认为也可以啊。所以这部分我们还是希望他们重新再做一个人事的严谨思考，因为一投下去就是6年了，这个人选就要担负起6年的重任，所以真的要很审慎。我们在今天访问到是公民监督国会联盟张宏麟执行长，也谢谢执行长今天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